狗狗能吃西瓜吗？白翔，职业兽医师，犬猫外科疾病专科医生。狗狗是杂食动物，因此狗狗是可以少量吃一些西瓜的。西瓜中含有大量维生素及微量元素，可以补充狗狗体内所需的部分营养物质，并且西瓜中含有的水分比较多，可以适当的给狗狗补充水分，尤其是夏天的时候有清热解暑的效果。但是需要注意饲喂量，主要有以下几个原因。首先，由于西瓜中的糖分含量较多，给狗狗长期过量喂食可能会导致狗狗出现肥胖、糖尿病等情况。其次，西瓜中水分含量多，过量给狗狗喂食就有可能导致狗狗出现呕吐、腹泻的情况，从而破坏狗狗胃肠道菌群结构。因此，在夏季每周偶尔饲喂1到2次即可。